旧历的春节假期就要到了，不少人拢会准备菜头粿来象征好彩头。第三顶农会家政班就特别请专业老师来指导顶来的妈妈，要安怎来做做香又个好食的菜头粿。透过镜头也带咱做伙来看卖。蒸着一块又一块菜头粿是相当的香，让人看了是流嘴暖。这也是第三顶农会家政班妈妈独家所学到的料理。菜头粿或菜头啊，萝卜糕步步高升。我过年嘛会做好家里的人吃，哎啊，如果做较济，我可以分享邻居亲友吃。我今天收获很多，真的。讲到年菜，为人都会准备着菜头粿来向前好菜头。第三顶农会家政班就特别邀请专业的老师来指导着顶来妈妈。如何对菜头来变形 Q 个胖的糕点？我们就是请他们就是教学说，哎，自己在家里我们不需要出去外面买，因为外面买的一些成分我们都不太知道。那我们就是用在地食材来做这个菜头粿，然后回去呢分享给家人们。那我们在过年过节的时候都可以一起健康安心的吃我们的菜头粿，一起过好年。记得老师嘛表示，菜头粿那是做料好食，关键是碟水甲菜头的比例是真重要，嘛关系到。贵能 Q 挺多，我们是一斤的再来米十一杯的那个水，六杯的放在锅内是六杯的那个萝卜跟水加在一起，那五杯是放在那个米浆里面的。软硬的话，你若是要硬一点的话，你要多加一杯水，变成十二杯水。可是你要加水的时候，你要看你萝卜量多吗？你量多的话，你就不要水再加那么多。若是你水分太多的话，就不会比较稀。不会那么比较不会那么硬，所以你水分控制得好的话，萝卜糕一定很好吃的。菜头粿看起来是一项真简单的料理，但是做起来算是真高工。也希望透过农会家政班的课程和家政班的妈妈，将这组的撇步学起了后，在旧历过年的时阵来烹出一盘健康好菜头的料理，家人算差不多。